他今天来护理一双伯肯鞋，叫玛丽珍鞋型，属于伯肯门托瓦系列，油蜡皮，是葡萄牙产，鞋垫是德国伯肯原厂的鞋垫，官网售价现在是160美元。客人在上海就很喜欢这双鞋，而且国内买不到了，就希望不要转色，尽可能保持原样。这块的颜色明显比前面要深啊，有这个问题啊。嗯，差痕很多啊，主要还是看毛病啊，就是把缺陷的地方记录下。鞋前箍的擦痕。做之前先做测试，就客人这么珍视这双鞋，我的压力也大啊。就鞋带这么不显眼的地方涂一点加脂剂，轻转色型号，五金这个部分也涂一点，观察一下变化。做之前尽可能把预期跟客人说清楚啊。客人之前用日本产的绵羊油涂了一点点地方，就出现了发黑，不敢做了，才找到我，让我试一下子。这个情况很重要啊，我才选择了氧化度极低的轻转色的加脂剂。按道理，绵羊油比牛角油更不容易转色，那转变这么快，说明皮里的柔剂更加敏感。我查了一下原厂的说明，皮革是采用栎木柔剂做的，这个栎木跟日本的栎木是不一样的，日本是栎木线，采用的是蒲公英柔剂，那个是不太容易转色的。所以我在这里还是要强调一下，就油品的选择啊，一定要不同的皮质选择不同的油品，不要牛角油打天下，什么皮都要用，和是否是国产还是进口，贵不贵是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就用之前一定要做测试，这和做手术一样，下去以后就没办法改了啊。有关油品的问题，我前后也做了不少视频，总时长估计快一个钟头了，以后也会持续在做，就多了解一下，这种亏就不会吃。那现在看一下结果，就和鞋面的对比其实色差不大的，但也会有区别啊。拿色卡量一下，就做之前是没有涂层的，应该用 Ancotti 的这本，找到接近的色是 7573U， 做了以后这部分是 Coty 的这本是 7573C， 色号都是一样的，所以没发生转色。 U 和 C 的区别在于 C 是覆膜以后的效果，鞋子做完会附上一层蜡膜， U 和 C 放在一块，就肉眼可以看到的变化实际上是蜡膜产生的变化，并不是颜色的变化。就五金这里看一下，就变化不大的，但是在做之前还是要保护一下，就做之前所有的边缘用美纹纸贴住，内里部分不要去碰，内里做了以后表面会非常光滑，这样穿鞋的时候穿不住。鞋面该清理的地方清一下子，准备上加脂剂。伯肯也是老鞋厂了，成立于普鲁士威廉大帝时代，就德国刚刚开始统一，中国是乾隆年间，美国那个时候还是殖民地时代，伯肯也是最早做护士鞋的厂子，不是专门为护士设计的，而是穿的舒服，很多护士拿过来当护士鞋。这个鞋垫也是伯肯特有的鞋垫，用栎木和乳胶压制，跟托杯还有外侧的这根草跟肉多的地方吻合得很好，就足弓也很高，一般鞋足弓高的话会有点顶，这个鞋就是通过鞋带，另外侧面这是开口的，不是一块皮，就释放了多余的压力。还有这个细节，就这个边缘你仔细看，并不是直上直下的，而是有一个切割的坡度，这样脚面会非常舒服，没有那种边缘很硌脚的感觉。这个皮质很好，你看这个鞋带，就整鞋的受力这个鞋带是占了大部分，就穿下来并没有变形啊。这个扣眼经常扣的，扣眼的变形也不大的。上加脂剂的时候要注意，就覆盖好，不要留下空白，就边缘的地方薄一点，不要把加脂剂挤到那个鞋缝里头去。这里可能是藏了一个雷，凡是欧盟用的鞋胶都是特别环保的，有的胶是防水不耐水，水分太大，上去以后就胶软了，就有可能开胶。亚洲产的鞋一般就没有这个问题，但鞋找用的胶肯定也是环保的。但是欧盟还有一个例外，就是意大利，意大利的胶一般不会出现这个问题，所以缝这个地方要注意观察，就没有迹象才能放心的使用加脂剂。
涂一块就用保鲜膜裹一下，保持湿润状态。整个过程要戴手套，不要划伤表面。做好以后，因为没有转色的要求，就是时间可以短一些，3到4个小时就可以拆开了，就清理表面。清理的时候要用好一点的卷纸，要不然会糊上一大片纸屑。我用的是清风的，有时候会出现残留油脂比较难清理的情况，这个时候还是用加脂剂挤上一点点，这样就可以擦下来了。我的第一篇加脂剂视频讲到用水去冲，现在更改一下，用这个方式处理其实更容易。刚出来颜色是比较深的，就等1-2个钟头干一下，对下色，现在是7573C， 和实验结果是接近的。上回做跪地的鞋，这个过程发展了轻转色加脂剂，这回就真正派上用场了。操作效果和预想的一样，说明我前几期视频说的逻辑是没有问题的。我的粉丝学理工科的很多，有问题他们也会提出自己的看法。这是第一遍，按照这个步骤再做2遍。这个过程起的作用，一个是匀化，另外一个就是堆积油层的厚度，方便最后一次的清理。最后一次清理就是表面看过得去就行，没有明显的油脂残留。用这个擦车的布，这个布是摇粒绒、珊瑚绒的这种，不掉色，包括我这个衣服也行。进行打磨式的清理，凡是亮光不均匀的地方，就是油脂堆积不均匀的地方，多擦几下，马上就会变得一致，这个亮光才舒服。边上涂上一点点加湿剂，用手指一抹，毛边就会消失，就会封住了。鞋头这个黑的地方是客人之前用绵羊油涂的，这样看就很清楚了。最后用一道防水剂，这样防水防油的效果就无敌了。防水剂以前说的少，就最重要的是使用的时候不要有烟火，有通风，里头的溶剂是易燃的。这次使用防水剂是出了点事故，你看这个颜色擦掉了就发白，原因是这双鞋从来没有进行过氧化处理，很薄的氧化层一擦就掉。解决的办法是你可以再上一次加湿剂，或者像我一样完全把氧化层洗掉，重新再上3次加湿剂就可以恢复过来。之前我看到有客人把皮包送到干洗店干洗，也会出现这种情况。现在明白过来，用加脂剂其实是可以恢复的。这次事故不白出，实际上给了我制造清洗剂的思路。你看客人的左脚侧面，原来的氧化层是有点厉害了，现在是完全洗掉了。就色卡对一下，就颜色还是在预料之中。最后装箱前放一袋爆花，装在这个袋子里。密封好进行水平衡，爆花会吸收多余的水分，这和上回做跪地鞋是不一样的，是上回我想不到这个环节，得会完善下。上回也用了擦车布，但是没有意识到它真正的用途。我去完善一个产品，就思路逻辑只是一方面，就操作中落地才是最重要的。比如轻转色加脂剂、水平衡这类事情做的多了，就问题暴露的也就多了，才会一个个建立起来。那下期视频还是以这双鞋为例，跟大家探讨一下皮具的防霉处理。